美国硅谷银行 Silicon Valley Bank 倒闭了，潘石屹夫妇在那里存有巨款，他们怎么办？这件事情持续发酵啊，证明了什么事情？2008年是否又旧梦重温？世界是不是应该实现社会主义？太不可思议了，美国硅谷银行竟然倒闭了，你叫潘石屹夫妇如何是好？很有可能是如丧考妣了。据说潘石屹夫妇在硅谷银行存着巨款，当年给美国大学捐献的2亿美元也是从硅谷银行转出的，转出的之是一丁点，大头还存在里面。根据美国法律规定，银行倒闭最高只能赔偿25万美元，这下潘石屹可亏大了，真的欲哭无泪啊。6power.com 有好好的中国人不做，非要去美国跪舔，这可以说是活该吗？潘石屹夫妻在国内赚到的钱全都转到美国去了，这下可好了，又得回到解放前了。真想不明白，为什么那么多富豪赚了钱非要往外跑？难道这钱来源不干净吗？如果这钱干干净净，还怕被查吗？还用得着移民美国吗？难道美国的水香吗？美国的空气甜吗？美国硅谷银行倒闭，这可不是什么好现象。倒闭一家意味着美国还会倒闭更多的银行，包括摩登银行也有可能会倒闭。美国银行倒闭，那些大财团可能会割大一批韭菜，反正已经破产了，最高也只赔付25万美元，这里面的水深得很。看来那些美国人有苦日子熬了，看来美国又会出现美丽的风景线了。硅谷银行的客户群体主要是那些高科技初创公司，硅谷银行倒闭意味着那些高科技公司，很多是芯片公司的资金被冻结，数千万员工的工资发不出，这下美国可热闹了。美国街头又会出现佩洛西最喜欢看的美丽风景线了，这可以说是报应吗？美国人作恶多端，终究逃脱不了因果报应。美国万亿级银行倒闭关门，千万富翁当街崩溃， CEO 抛股票跑路了。由于挤兑风险，今天美国存款保险协会 FDIC 没收了美国硅谷银行 Silicon Valley Bank 的资产。这家拥有2090亿美元资产、创立40年的银行，于本周五3月10日突然宣布倒闭关门。从名字就可以看出，硅谷银行这是一个主要面对科技公司和初创公司的银行。很多科技公司和初创公司把自己的身家性命、所有融资到的钱都存在了硅谷银行。截止去年年底，硅谷银行总资产约为2090亿美元，存款总额为1754亿美元。根据美联储预估，硅谷银行是美国第16大银行。它的倒闭标志着美国从2008年大萧条以来最大的银行倒闭。波士顿健康食品公司 PharmBox Rx 的首席执行官 Ashley Keller 告诉记者，他在硅谷银行里存了至少1000万美元，现在他的钱全都取不出来了。但是穷急着18个小时的电话， Keller 能拿到的也只有25万美元的保险。因为 FDIC 只为最高25万美元的存款提供保险，只要你上了保险就能追回25万，但是超过25万美元的话无法保证。而 Keller 的1000万也只是银行账上2000亿里的1/2而已。还有超过20000个科技公司老板或者初创公司老板在一夜之间丢失了公司的所有存款。Keller 回到公司，面对着63个员工，他实在不知道怎么开口，怎么告诉员工公司的钱不知道还能不能取出来这件事。下周起，多少公司将无法支付员工的工资？裁员潮的惊雷似乎将在不远的未来响起。事情的过程是这样的。周三3月8日，硅谷银行透露重磅消息，他们为了让客户能取钱，把自己持有的国债加急出售，因此亏损了18个亿，并且计划向投资者寻求20个亿来弥补缺口。
消息一出，整个硅谷几乎地震了。周四三月九日，一些公司开始疯狂地想从硅谷银行取钱出来。仅仅几个小时，硅谷银行的股价从$265跌停到$81。挤兑现象发生了，硅谷银行拼了命寻找资金应付取钱，然而只是短短几个小时之后，它就被关闭，并且置于破产管理之下了。3月10日，硅谷的天使鹰的 FX 紧急没收了硅谷银行的资产，所有科技公司的老板和创始人都焦头烂额地在找钱。然而硅谷银行的首席执行官 CEO 竟然早已在2周前就已经抛售了自己所有的股票，套现了$357万，跑路了。上图的两人就是硅谷银行的 CEO 和 CFO， 他们在2月27日以每股$287的价格出售了数万股股票， CEO 套现了$357万， CFO 套现了$57万，两人早已从这困局中脱身。美国四大银行摩根大通、美国银行、富国银行和花旗集团股价暴跌4%至6%，当日总市值蒸发$523亿。华尔街股市普遍下跌，道琼斯工业平均指数下跌543点，跌幅1.66%。标准普尔500指数下跌1.85%，纳斯达克综合指数下跌2.05%。那到底是什么造成了硅谷银行的倒闭关门呢？其实原因不难分析。众所周知，疫情期间，所有的事情都被转移到了线上，从工作到购物到买菜，全都转到了线上，互联网变得前所未有的重要。在疫情的3年内，高科技公司疯狂增长，融资一波接着一波，2021年风投总额飙升到$6710亿，历史新高。这些科技公司和初创公司把拿到的融资都存到了银行里，当然是最符合硅谷风格的硅谷银行。该银行也因此拿到了较之前多了整整2倍的存款。硅谷银行一下子拿到了这么多钱，但是贷款的人却没有增长多少，这些钱生不了钱可急死人了。于是硅谷银行脑子一热，竟然用客户的存款大量买入了美国国债和 MBS 抵押支持债券，相当于硅谷银行把这些初创公司的命运交到了美国经济手上。一开始还算可以，可是随着美联储的加息，一切都变了。美联储不停的加息，债市下跌，他们持有的国债竟在账面上亏了150亿。再加上2022后半年，投资市场发生了变动，融资下降，投资人的偏好变了，科技行业不再是香饽饽，为了度过经济寒冬，科技行业和初创企业开始取钱出来用了。这样一来，硅谷银行一边亏着钱，一边应对着想取钱的科技公司，他们看着亏损的账面，如果科技老板们急着把钱取出来，他们就完了。于是硅谷银行的 CEO 和 CFO 抓紧抛售股票跑路了。 FX 表示，联邦机构为每位储户提供$250,000的保险，这些储户将于下周一早上开始完全使用其受保存款。但是对于存款超过$250,000的客户，包括大量的科技公司和初创公司，接下来会发生什么， FX 也无法保证。当然 ，FX 将会出售硅谷银行的资产，未来可能会向没有投保的储户支付股息。但是 FX 现在也不确定到底多少存款投了保险，多少没有投。不过 FX 表示，破产时硅谷银行的总资产为$2090亿，现储户$1754亿，按理说应该是可以还清的，只是可能要等一段时间。只是这一次的事件引发了很多思考，美国对付通胀的手段是否过于简单粗暴，通胀就加息，经济不稳就降息。如今第一张多米诺骨牌已经倒了，惊雷可能会一个接一个爆出来。总结来一句话，股市国债有风险，投资需谨慎，尤其是今年的经济是否会重蹈2008年的覆辙，让我们一起小心的看看吧。